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面的大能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虽然我们在世上有苦难，但是我们可以从主那里支取属天的力量，帮助我们克服一切的困难。因为耶和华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盾牌，我们心里依靠他就得帮助。他是我们的荣耀，又是叫我们抬起头的神。让我们现在一起开口来赞美我们的神。耶和华是我的主，必不致动摇。有耶和华的帮助，还要惧谁呢？弟兄姐妹，让我们一同起立来赞美我们的神。我牧者，必不致缺乏。有耶和华做我旌旗，必全然得胜。耶和华是我侍卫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耶和华是我的主，必不致动摇。有耶和华的帮助，还要惧谁呢？耶和华是我牧者，必不致缺乏。有耶和华做我旌旗，必全然得胜。耶和华是我侍卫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耶和华是我侍卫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耶和华是我侍卫的盾牌，是我的荣耀，又是叫我抬起头的神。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一宿虽然有哭泣，早晨我们必欢呼。你是我的磐石，我的帮助。哈利路亚，感谢主，让我们用掌声将荣耀归给我们的神。耶和华是我们的帮助，是我们的力量。哈利路亚，弟兄姐妹请坐。耶稣说，我是世界的光，跟从我就不在黑暗里走，你要得着生命的光。求主帮助我们活在他的爱里面，带领我们走出黑暗，让我们看清楚，帮助我们看清楚不合主心意的罪。求主赦免，赐给我们新的生命，活出基督的样式，为主来发光。耶稣，世界的盼望，唯一的真光，照亮一切黑暗。耶稣，高等你的生命，配得起生尊荣到永远。
稣基督的名，天上地下，谁来敬拜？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世界之王。耶稣，世界的盼望，唯一的真光，照亮一切黑暗。耶稣，道路真理和生命，你的至圣尊荣到永远。万国万民齐来敬拜，在圣洁的光中，高举耶稣基督的名，天上地下齐来敬拜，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愿荣耀都归你，世界之光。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主你的怜悯蒙恩惠，主啊，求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困难里，帮助我们心里没有平安的人，让他们能够知道你已经是他四围的盾牌，又是他们的荣耀，又是叫他们抬起头来的神。主啊，你分别是专心仰望你并且依靠你的人，在求告你的时候就必蒙主你垂听，使他们安然的在你面前，让他们心里有，让他们在危难中心里有平安，因为只有主你能够使他们安然居住。主啊，谢谢你，主啊，你是全能的神，愿我们都能够艰辛的依靠你，用你的道指引我们前面的路，使我们能够在患难中来荣耀你，在地上过得胜的生活。祷告是奉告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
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一起来看一段圣经，在创世纪第18章第1节到第15节。我来念单数节，弟兄姐妹来念双数节。上主在曼利的圣树那里向亚伯拉罕显现，那时正是白天最热的时候，亚伯拉罕坐在帐篷门口。对他们说：“我主，请在这里休息一会儿，让我招待后再走。”我去准备一点食物给你们吃，吃了才有力气继续赶路。你们到我家来，请接受我的招待。他们回答：“好，就照你说的做吧。”接着他跑到牛群中，选了一头又嫩又肥的小牛，交给仆人，吩咐赶快准备。他们问亚伯拉罕：“你的妻子莎拉在哪里？”他回答：“在帐篷里。”当时亚伯拉罕和莎拉年纪都很大，莎拉的月经也早已停了。于是上主责问亚伯拉罕：“莎拉为什么偷偷的笑，自言自语？我这么老了，还能生孩子吗？”莎拉害怕，否认说：“我没有笑。”他说：“有，你确实笑了。”今天我们所读的这段经文，刚好是在前一阵子我跟儿童牧区的小朋友分享的一段经文。我觉得非常有意思，我自己也很受感动啊！所以今天在这里再一次跟弟兄姐妹来分享，没有难成的事。在今天的故事当中，是亚伯拉罕他在帐篷的地方这一天天气非常的炎热，他坐在帐篷的门口休息，他就抬头看到有3个人站在那里，就跑上前去迎接他们，并俯伏在地上对他们说：“请在这里休息一会儿，让我来招待你们，以后再走。”在当时的这个风俗这个主人他们是有义务来供应这些外地来的这些异乡的旅客的需要，保护他们一直到他们离开。不管是路过的旅客，或者是甚至于是他们的敌人敌对部落的人，都可以受到这样子的款待。因为在当时的气候非常的干热，常常有风沙，所以他们走路的时候可能脚会沾到尘土。所以当他们到了这个地方，亚伯拉罕就接待他们，先让他们用水洗脚，然后在树下稍微休息。那亚伯拉罕就去准备食物，让他们吃了之后可以继续赶路。那当他们到这个地方的时候，首先亚伯拉罕就跑到帐篷里面，然后要妻子莎拉就拿出最好的面粉来烤面包，然后又跑到牛群当中，选一头又嫩又肥的小牛，交给仆人来料理。除此之外，他还拿出乳酪，我们刚读的圣经当中有提到牛奶还有牛肉，把这些精美的食物都摆在客人的面前，然后亲自来接待他们。在圣经里面经常可以看到人跟上帝上帝跟人的相遇上帝透过这样子来跟亚伯拉罕相遇。我们现在也许比较难跟上帝直接面对面相遇，
但是在圣经上，我们经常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例子。透过这样子的相遇，人跟上帝的相遇，可以让我们去认识上帝。上帝是全能的上帝，但是人是有限的。但是透过这样子，我们可以去认识全能的上帝。因为人一般来讲没有办法体会上帝的无限，没有办法想象上帝是怎么工作，所以我们也就这样子，我们不明白上帝的心意。我想在这个故事当中，亚伯拉罕跟撒拉他们也是这个样子，他们不明白上帝的心意。所以当这个时候，上帝在这个曼利的圣树向亚伯拉罕跟撒拉来显现的时候，亚伯拉罕首先他就非常热情的去接待这个陌生人，然后还招待他们，拿出最好的食物，然后我们也看到他们之间有很好的对话。而很重要的是，他们也带来一个很重要的消息，就是他告诉撒拉说，明年这个时候你要生一个儿子。如果我们是这个亚伯拉罕，我们是撒拉，我们听到这样的话，我们一定会非常的惊讶，因为这个时候亚伯拉罕跟撒拉的年纪都已经很大了。所以当他听到这句话的时候，他就觉得有点不可思议，他就笑了。其实我们从圣经上之前，我们可以知道上帝应许亚伯拉罕跟撒拉有孩子，在这里并不是第一次，他之前就已经应许了。但是当上帝吩咐亚伯拉罕离开故乡，离开他的父亲的家，往上帝所指示他的地方去的时候，上帝就已经应许亚伯拉罕要多子多孙。我们从创世纪的第17章我们可以看到，他说，我要赐给你许许多多的子孙，他们的数目足够组成好些国家，他们当中会出一些君王。而且上帝为亚伯拉罕还有撒拉他们更改新的名字的时候，也告诉他们说，这个名字叫做多国之父，叫做多国之母。所以上帝应许亚伯拉罕有许许多多的后裔，国要从他当中而立，然后君王要从他们当中而出来。但是他们一路从这个到埃及，他们经历了许多的事情，亚伯拉罕为了救他的这个侄子罗德，然后又陷入了这个战争当中，经历了生离死别，然后经过了这么一段时间，甚至于上帝应许他要有多子多孙的时候，他还用自己的方法。我们知道撒拉他找他的这个女仆夏甲，然后希望透过夏甲来生一个孩子，这些都是用人的方法去解决问题。但是上帝告诉他们说，你们这些你们人所想出来的方法，并不是上帝所要的。上帝要亲自应许他要有孩子。所以当他们经历过这一段时间之后，他们已经我想一个99岁的亚伯拉罕跟90岁的撒拉，他应该已经绝望了，他觉得不可能了，我已经年纪这么大了，我怎么可能还有孩子呢？我怎么可能还有孩子呢？他们已经老早就打消了他们会怀孕生子的念头。可是这个时候，上帝的使者再度带来消息，而且告诉他们说，明年这个时候这是一个很确切的时间，所以让撒拉他的反应是什么？他就偷笑了，偷笑了。我们看这个来的客人询问他的时候，客人问亚伯拉罕说：“你的妻子撒拉在哪里？”而且宣告说明年这时候你要生一个儿子。撒拉这个时候的态度是偷笑，他想说，我和我的丈夫都老了，怎么可能会怀孕？所以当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信心不足的撒拉，这个就好像是我们平常我们自己的写照一样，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信心不足来自于他看到自然规律和现实处境的冲突。他会想到说，我都已经年纪这么大了，然后我的丈夫也已经老了，我的月经也已经停了，我怎么可能还会怀孕？我怎么可能还会有喜？我们会觉得说，
这在自然的状况下是不可能产生的事情，这是造成我们信心不足的原因。而且这个信心不足有的时候是来自于信心和我们自己理性的认知之间的张力。我们在这个希伯来书第11章这边有提到，因为信，由于信心，虽然撒拉不孕，也过了生育的年龄，但她仍然得到生育的能力，因为她相信上帝会持守她的应许。所以撒拉是完全没有信心吗？不是，她还是有信心，只是有的时候我们就会陷入一个信心跟我们自己的理性之间的张力。如果我们相信自己的理性比较多的时候，我们就会对上帝失去信心。所以在这条线当中，我们应该更靠近上帝一点，我们应该更去多一点信心。这个时候我们就更容易成就。我记得约翰加尔文他在这个基督教要义里面有提到说，信心是来自于上帝的话。如果我们只有自己，我们可以靠自己有信心吗？那个就叫做自信啊。有时候我们看到某些人做一些这个很离谱的事情，我们就会跟他说，你是从哪里来的自信？这个信心如果不是来自于上帝，那就不叫做信心。所以在这条线当中，信心跟我们自己理性当中的张力，我们要怎么样去更靠近上帝一点？那在这件事情上，上帝给他一个回应，就说，难道上主有做不成的事吗？上帝再一次用这句话来坚固撒拉的信心，让他再一次醒过来，说，原来上帝没有做不成的事，在上帝没有难成的事。因为我们人会习惯从我们自己的视野去，或者是过去我们的对历史的了解，对自然法则的了解，去找一些规则。但是我们要相信上帝是无限的，透过信仰我们可以打破这些自然的规律，我们可以打破这些历史的规则，我们可以打破这些常识。那所以亚伯拉罕跟撒拉虽然年纪已经大了，而且撒拉已经没有月经了，虽然这些在我们来看都是不可能的，但是我们只要相信上帝的应许，我们就可以更加的信靠上帝。所以撒拉跟亚伯拉罕他们是知道上帝应许的夫妻，但是在他们的人生当中，他们还是会忘记这件事情。他们因为经历了这些事情，以至于他们对上帝的信心会逐渐的消退。所以当上帝的仆人跟他讲说你要生一个孩子的时候，他第一个反应是躲在旁边偷笑。躲在旁边偷笑。所以从一开始，亚伯拉罕非常主动、非常慷慨的去款待这些客人当中，接待了天使，也让他们再次听到撒拉还要再一次怀孕生子的好消息。那我们也知道，后来这个亚伯拉罕生了这个孩子之后，他给他取名叫做以撒。那这个以撒有一个含义是什么？笑。因为当他得到这个孩子之后，他非常欢喜的笑了。说我要向他以及他的子子孙孙坚立我的约，这是永远的约。那在21章里面有提到说，撒拉说，上帝使我欢笑，听见这事的人也要跟我一起欢笑。因为以撒这个名字的意思就是笑。所以当他得到了这个孩子之后，他很开心，很感谢上帝的应许。他认为上帝的应许没有一句话落空。那么所以也许我们过去常常会靠自己的生活经验来面对我们生活当中的事情，还有面对我们的困难，面对我们的挑战。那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学习上帝，学习撒拉，还有学习亚伯拉罕更加的信心。我们看见我们常常会怀疑，
就像撒拉一样，但是上帝看见的撒拉的反应，他看见了他这颗怀疑的心。上帝一再的兼顾我们，他提出问题说：难道上主有做不成的事吗？而且一再的兼顾撒拉，说明年这个时候你还要生一个孩子。所以面对这些事情，我们可以看到撒拉一开始是害怕，他辩解，他说我没有笑。那上帝回应他说：有，你确实笑了。这个撒拉他只看见自己自己的年纪老迈，所以他信心不足，他不相信会有这些事情。但是上帝是信实的，他不管我们有没有相信，他都会按照这些诺言来承诺我们，来赐福给我们。所以无论我们在什么样的状况下，什么样的境处下，我们都要对上帝有信心，有盼望。因为这些信靠是包含耐心的等候。我们要相信上帝会按照他所安排的时间表来成就一切。这是我们要对上帝的一个信心的功课。我们要对上帝有信心，有盼望，有耐心。因为我们真正的信靠是包含耐心的等候。上帝会按照他的时间表来成就一切。撒拉从90岁的时候，他才得到了这个孩子。那圣经也特别记载说，我们知道撒拉活到几岁吗？127岁。那所以我们看到上帝在他年老的这段时间，从90岁开始，一直到他最后的年日，在这个年迈的时候，再一次来见证上帝的信实，也让我们知道说，上帝的应许虽然会延迟来到，并不表示不会应验。就像这些我们今天所看的这段经文对我们的提醒，上帝的应许会在他所定的时候来到。我们对上帝就是要存着信心。马可福音9章23节告诉我们，耶稣说你若能，其实有信心的人什么都能。所以我们如果明白这样的真理，当我们信靠上帝的时候，他就会把应许成就在我们的身上。只要我们可以持守一个不放弃的信心，常常亲近他，我们就会明白他的心意。因为在上帝没有难成的事，没有一件事情是做不到的。我们应该从这个故事当中学习到，上帝的信实是永不落空的。上帝的应许虽然有的时候会延迟，但是它一定会应验。我们要相信上帝的信实是凡事都能的，只要我们有信心，什么事都能。我们要相信没有难成的事，因为没有一件事情是上帝做不到的。我很喜欢看创世纪，创世纪里面有很多的故事。我还记得我小学的时候，小学有一个老师，学校里面的老师，他每次上课的时候都会讲创世纪的故事。他每次上课上到剩下5分钟，他就开始讲创世纪的故事，然后每个礼拜都接着上一个礼拜的故事，然后继续讲下去。所以我想，也因为创世纪是圣经当中的第一卷嘛，所以我想整本圣经当中我读的最多次的应该就是创世纪，因为常常都从前面开始读。但是从这些我们也许觉得它是神话故事，这些故事当中，但是我想这些的故事都一再的在提醒我们，上帝是一个凡事都能的上帝。透过这些故事当中，也许是圣经当中的人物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但是有的时候我们也会对照到我们自己的人生跟上帝之间的关系。我们会透过这些人与上帝相遇的过程，来经历上帝话语的成全。上帝只要一说出口，他就是会成就，因为没有一件事情是上帝做不到的。我们要对上帝只要存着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有信心，我们要相信上帝是做得到的。我们常常会透过我们自己的生活经验，觉得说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也许我们在我们的经历当中，我们也常常这样子想。但是这段圣经再次提醒我们，我们要对上帝有更多的信心。
因为在以赛亚书第46章第11节已经这样子说，他说我已经这样宣布，我一定会实现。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经文好不好？很短，我已经这样宣布，我一定会实现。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透过今天的圣经，让我们再次经历主你的话语。主，你是信实的上帝，在你的话语之下，什么事情都要成就。主要你说出口的，就必定成就。主要有的时候我们没有信心，我们常常靠我们自己的想法来面对我们生活当中的事情。我们没有纯然的相信你，以至于我们觉得这是不可能的。求主你今天开始再一次建立我们的信心，让我们透过你的话语来与主你连结，让我们的更多的相信你，更多的与你同在，在我们人生的经历当中，透过与主你的关系，与主你更加的亲近，来经历上帝的荣耀，经历上帝的同在。谢谢你带领今天晚上我们在你面前同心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用这首回应诗来回应上帝的爱。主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起立。神灵啊，求你来，我盼望你明白，我无言你爱惜，亲自为我哀求，你创造我的心，使我站在树生之地，医治我的灵，使我生命再次绚丽。心不住赞美。我灵不住叹息，你手虽有不及，早晨迷茫，你恩典是一生之久。心不住赞美。我灵不住叹息，你手虽有不及，早晨迷茫。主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神灵啊，求你来，我盼望你明白，我无言
我的不足珍惜，英雄虽有不济，早晨必忘不。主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一起来祷告。我们要首先为我整个世界，以及为我们的国家、为我们的社会来祷告。我们知道目前社会整个世界的贸易的谈判，整个世界的经济非常的动荡。我们求主来保守，让世界贸易的谈判能够有上帝的公义、信实，也能够让所有参与的人都能够知道如何才能够增进人民的福祉。第二个，在台湾整个社会当中，我们要为了台湾的罢免这些行动来祷告，让这些政治人物能够看重民意，能够知道什么样才是人民的心意，而不是单靠着政党或者权势的操弄。也让所有的政治人物能够心中有这些百姓，能够知道人民的心意在哪里。因为第三个，我们要为桃园的地方的基础建设，还有整个的环境卫生来祷告，来让我们可以打造一个健康以及活力的城市。我们一同为世界、国家还有社会来祷告，我们一起同声来开口来祷告。谢主，这个时候我们同心聚集在你的面前，为了我们整个世界的局势来向你祷告。我们看见整个世界局势需要更多的关心，需要说我们可能的所有的基督徒能够在面前更加坚定，来一起为整个世界为我们国家一起祷告。求求这个时候来坚固让我们弟兄姐妹的心。社会、世界、国际政治的领袖能够看清所有人民的心意，能够真的为人民去着想，在这个在面这个大败的上当中，看到许多人一再表达一意孤行，来持守自己的意见，求主来帮助。创造万物的主啊，你掌管全地。当全球局势震荡，经济不稳，我们知道你能坐着为王。你是掌权的神，是我们保障与盼望。我们为各国政府的决策者祷告，求你赐下从天而来的智慧与谋略，使他们在面对贸易谈判、经济政策时，有你而来的洞察力与勇气，引导国家走在公义与和平的道路上。我们为台湾罢免行动祷告，让政治人物看重民意，使你的名得地为业，使台湾这迦南美地回归正常。愿台湾成为敬畏你的土地，不依靠势力，不依靠才能，单单仰望耶和华我们的神。求你怜悯、医治、复兴这地，使台湾在风暴中见证你的信实与荣耀。我们为台湾的地方基础建设和环境卫生祷告，求你赐智慧给官员，帮助他们制定适宜的政策，采取合宜的措施，打造桃园这个健康活力的城市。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我们要接着来为教会来祷告，为我们的教会。这一周是受难周在4月18号有受难日的圣餐礼拜，我们来一起为受难者来祷告，求主圣灵在众教会当中带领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的同在。
留了4月20号我们的复活节，还有登山的活动，以及4月26号的福音茶会来祷告，求上帝来赏赐合宜的天气，还有圣灵动工。我们有许多弟兄姐妹邀请了新朋友，还有 Best 来到我们的当中，求主来感动这些新朋友以及这些 Best， 让我们能够为他们预备的这样的聚会，能够让他们来认识上帝。第3个，为了装备部门有 A1 还有 A2 的上课还来祷告，也让今年我们预备有目标60位受洗，还有60位的小组长，求主已经为我们亲自来预备，来带领许多愿意来委身的弟兄姐妹能够来接受造就，来能够成为上帝的工人。我们一起为了教会的这些事情来祷告，受难周、复活节，还有我们的装备课程，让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主是在这段时间当中，我们感谢你。刑罚使我们得平安，求圣灵带领众弟兄姐妹经历上帝的同在。为我们60周年系列活动祷告，有4月19号的桌球比赛，以及4月20号复活节春天农场400人举办的空拍圣举来祷告，求神赐下好的天气，使整个活动能够顺利平安。也为了装备课程 A1 课程，求神带领弟兄姐妹完成基础信仰，扎根在心里，成为合神心意的基督徒。也感谢神让 A2 课程如期完成，恳求神赏赐恩典给 A2 课程的弟兄姐妹们。求神来带领，求神也加添力量，使他们能够学以致用，好好的传福音。也为今年的60周年的意向，有60位受洗，60位小组长，求神扩张迦南教会，使我们都能够成为合神心意的器皿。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得胜的圣名祈求，阿们。好，接着我们要为肢体来祷告。首先我们要为家中有失丧者的来祷告。第一个是冰秀兰姐妹在3月31号蒙主恩召，预计在4月19号要在教会举行告别礼拜。张坤玉姐妹在3月23号蒙主恩召，然后詹翠芬长老的母亲詹王秀姐妹在4月10号蒙主恩召，预计在4月25号在丰原教会来举行告别礼拜。我们愿上帝来安慰的灵与失丧亲人的兄姐同在。第二个是为了李淑丽姐妹在4月13号主日的时候，因为心悸心跳过低，紧急到医院急诊检查打点滴。目前她的心跳回升状况稳定，但偶尔还会晕眩，还在急诊室等待病床做进一步的检查。求主来看顾保守淑丽姐，能够尽快的等到病房，也能够得到主耶稣的医治，早日恢复健康。
第三个是为了陈怡红姐妹，她在睡觉的时候不小心滑倒跌坐在地上，全身酸痛，而且脚有淤青疼痛，久坐在椅子上腰会酸痛，求主看顾医治这些酸痛，让脚走路不会痛，可以持续的做复健来早日康复。第四个是家军小组长，他的父亲罗金勇是淋巴癌复发，医生有预计在已经进入第4期4月11号门诊以后会住院，开始进行标靶治疗还有化疗，求主来保守医治，让治疗顺利有果效，心中有平安。我们为了这几位教会的肢体，后面还有吗？没有。好，我们为了这几个教会的肢体，第一个是家有失丧者冰秀兰姐妹、张坤玉姐妹、岁份长老的母亲另外是素里姐，还有怡红姐，还有家军组长的父亲。我们为了这些肢体，我们一起来开口祷告。天父，我们这个时候同时举起在这面前，为这些教会的肢体祷告。在教会当中有许多失丧者，失去他们的亲人，求主带领领导在面临家中有母亲的失丧，求主看顾安慰他们，带领他们，让他们能够经历这段时间，能够经历这段日子，经历弟兄姐妹的关系，让在这当中能够建立他们的信心，全心依靠主。教会当中的肢体是理解他的应对，我就现在看不出来的，他们亲人，我求求你亲自来看看我们这个时候为了教会当中的肢体来向你祷告。我们看见有许多家庭当中，他们丧失他们的亲人，主要求主你的安慰临到我们的当中，你来看顾保守这些家中有亲人离开的这些弟兄姐妹的家庭，主的安慰临到他们，主你亲自看顾他们，主你看见他们的需要，在他们面临家庭当中有人失丧的时候，主你透过弟兄姐妹的关心带导扶持，主要让他们看见主你的安慰，让他们再次经历主你的同在，让他们虽然内心伤透，但是依然能够坚立对主的信心。求你亲自来带领这些家庭，让他们走过这些困难的这些情境。主，我们的教会当中的肢体素里姐妹，主，她因为心悸的问题到医院去检查，求主你保守在这段过程当中，主你不离开她，是吧？预备他们医生来看顾她，来照顾她，也为她预备她所需要的病房以及所有的治疗，所以亲自看顾、亲自保守带领她度过这些难关。也为了怡红姐她因为跌倒全身酸痛，求主你保守她在这些的复健的过程当中、治疗的过程当中，求你与她同在，带领她经历这段的时间。我们特别为了家军小组长他的父亲因为淋巴癌的复发，已经开始住院进行各项的标靶治疗还有化疗。主在这段过程当中，你也兼顾他们的家庭，让他们在照顾父亲的过程当中也满有主你的看顾和保守，带领他们来面对这些家人的病痛，一同来度过这段时间也坚立对主你的信心。求主你带领来帮助他们所需要的。主，这些弟兄姐妹在你的面前的病痛，求主你亲自来带领，亲自来看顾，亲自来保守。主，将这些教会的肢体交在主你的手中。我们在你面前同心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请我们一起起立。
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里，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属于你的我就默然不语。就算经过黑暗路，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你的脚步带着我的脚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个脚步我要紧紧跟随，走在不谷的道路，就给我更多的勇气，给我更多的信心，让我勇敢踏出跟随你的脚步。当我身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里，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属于你的我就默然不语。就算经过黑暗路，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就给我更多的勇气，给我更多的信心，让我勇敢踏出跟随你的脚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里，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属于你的我就默然不语。就算经过黑暗路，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就算经过黑暗路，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再次，就算经过黑暗路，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我们这个礼拜是受难周，我们有透过禁食祷告，主日十架七言告诉我们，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知道。神赐给我们的是一个宽恕的泉源。礼拜一，耶稣对他说，我告诉你，今天你要与我一起在乐园。神赐给我们是希望的泉源。昨天耶稣说，母亲，瞧你的儿子，瞧你的母亲。神赐给我们是爱的泉源。今天耶稣在十字架上说，以利以利拉玛撒巴各大尼，我的上帝，我的上帝，你为什么离弃我？神所要赐给我们的是信任的泉源。求上帝让我们在受难周的每一天当中，领受神所赐各样的泉水，以及今天晚上神对我们所赐的信心的应许，让我们能够在各样的高山低谷或是暴风当中，我们都能够使这一切的灾难成为祝福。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谢谢你再次召聚我们，能够在礼拜三的晚上一起在这里聚集祷告，也为我们的肢体，为我们的社会，为我们的世界和国家来祷告，也用上帝的话语再次让我们看见我们的一生都在上帝你的手中，让我们不担忧也不惧怕，让我们勇敢来面对明天。主啊，我也这个时阵各一摆来笑脸阮的兄弟姊妹愿上帝你赏赐阮每一天拢有上帝你的神的引带。明仔有受难者的家庭安慰礼拜，拜五伫丰温教会有受难日的这个圣餐的联合礼拜，拜六伫教会有早起有这个乒乓的比赛，以及下晡有受难者的告别式，以及礼拜日阮伫教会要来举行过活节的庆祝，甲要去到伫虎头山来做空拍大合照。主啊，愿上帝你也将这一切事工拢赏赐你的快乐，你的稳定，甲阮每一个人同在。阮这个时阵要做伙用主所教示阮的主祷文，做伙来祈祷讲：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伫地呢，亲像伫天呢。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也亲像阮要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
关临，因根拢是你所有，代代多尽。阿门。好，我们今天晚上的聚会到这边。好，那我们要离开的时候，我们彼此请安。好，那翠芬长老有在我们当中啊。好，那我们也为翠芬长老来代祷。好，椅子先不用收，明天晚上有这个家庭安慰礼拜。好，我们也继续为礼拜天的天气来祷告。好，上礼拜天看是降雨几率70%，昨天看40%，今天看20%。好，所以请大家继续祷告。好。